Hello， 大家好，还记得上个视频给大家分享的桌面小工具吗？在留言区和后台私信，很多朋友都在问，在 Windows 11中，这种功能是怎样做到的？应大家的要求，今天专门出一期关于个性化 Windows 11的视频教程。其实除了桌面小工具，还会有一些针对任务栏和开始菜单的个性化定制。先来欣赏一下小妹这壁纸和桌面小工具。桌面右侧有5个桌面小工具，要知道这可是 Windows 7时代的产物。但是该说不说，这些桌面小工具真的很实用。第一个是一个带秒针的时钟，第二个可以直接查看内存和 CPU 的使用率，第三个是一个日历，日期和星期一目了然，第四个是一个幻灯片图册。这个图册的图片来源主要是这个图片目录。最后是一个拼图小游戏，这个拼图小游戏是可以切换主画面的。除了上面的介绍之外，大家可以把视线移到任务栏上，在 Windows 11任务栏的系统托盘区域，现在可以显示所有软件通知图标。正如我们所知，微软在 Windows 11的任务栏通知区域取消了显示所有图标的功能，或者说还没有重新加入该功能。微软阉割过很多在 Windows 10以及 Windows 7时代非常实用的功能，并且一直饱受网友诟病，其中就包括任务栏的系统托盘显示所有图标。所以今天带大家一并实现。再来看一下 Windows 11的开始菜单，大家看这是什么？ Windows 磁贴，是不是特别熟悉？所有使用过 Windows 10的用户都感受过它的魅力。来看一下系统版本号，这里确实是 Windows 11，而且是最新的 24H2 版本。最后来看一下 Copilot。Copilot 已经变成了一个独立的软件，可以任意手动 Copilot 的窗口，以及放大和缩小。诸如上述所有功能及设置，现在正式开始。首先还是将 Windows 11更新到最新版。打开 Windows 11开始菜单，打开设置，在设置界面左侧选择 Windows 更新，右侧点击检查更新按钮。在加入 Windows Insider 之前，这一步一定要操作，否则后面的更新过程可能会出现功能不完整。确定没有多余的 Windows 更新之后，点击 Windows 预览体验计划选项，点击打开诊断和反馈，打开发送可选诊断数据后边的滑块开关，点击后退按钮，点击即刻体验按钮，点击链接账号，选择 Microsoft 账户并点击继续按钮。输入自己的微软账号和密码。点击仅限 Microsoft 应用。选择开发人员频道并点击继续按钮。点击继续按钮。点击继续按钮。点击立即重启，开始重新启动计算机。打开 Windows 11开始菜单，打开设置，在设置界面左侧选择 Windows 更新，打开在最新更新可用后立即获取选项后面的滑块开关，右侧点击检查更新按钮。
如果没有检测到任何更新，点击 Windows 预览体验计划选项，点击右上角的打开 Windows 更新按钮，再次点击检查更新按钮。等待更新完成。更新已完成，重新启动计算机。现在 Windows 11已经更新到最新版本。为便于观看视频，在桌面点击鼠标右键，选择个性化选项，将 Windows 11主题切换为默认。打开文件资源管理器，点击左侧的此电脑，在本地磁盘 C 点击鼠标右键，选择属性，点击详细信息按钮，点击临时文件按钮，等待刷新完成。选中以前的 Windows 安装文件选框，如果不清除该选项， C 盘的大量空间会被占用。如果后续需要还原以前的系统，请不要执行该操作。点击删除文件按钮，完成删除垃圾文件的操作。此时查看 Copilot。Copilot 已经变成了一个独立软件，最新 Windows 11原生支持。现在继续其他设置。桌面小工具是一个单独的开源项目，而任务栏区域设置以及开始菜单磁贴是另外一个开源项目。先来聊聊桌面小工具怎样实现。Rectify 11是一个由 Windows 爱好者社区开发的开源项目，而且一直在持续更新并引入新功能和改进。首先来下载 Rectify 11。双击安装程序进行安装。在正式安装之前，需要先安装点 NET 环境。再次双击 Rectify 11安装程序。Rectify 11的安装过程有别于其他软件，安装的时候就开始了设置，可以选择增强 Windows 11的哪些部分。系统图标基本或高级、主题和附加组件。设置个性化主题。改进的右键菜单。创建还原点。点击 Finish 重新启动计算机。
取消这个选项的选择，避免以后每次都跟随系统一起启动。点击开始菜单，打开名为 Gadgets 的程序。在需要添加的桌面小工具，点击鼠标右键，选择添加。将桌面小工具按自己喜欢的方式进行排列。这里顺带提一句，部分桌面小工具可以设置透明度，根据需要可以让桌面看上去更完美。接下来实现显示系统托盘所有图标和开始菜单磁贴。下载开源软件 Windhawk， 这个软件已经多次介绍，详细教程可以查看推荐视频。双击安装程序进行安装。这里需要注意 ，Windhawk 安装时需要联网下载组件。打开 Windhawk 后，在主页点击 Windows 11 Start Menu Styler， 点击安装，点击接受风险并安装。安装完成后，点击设置 ，Theme 下拉框中选择 Windows 10，点击保存。第一次修改需要重新启动计算机，下次修改可以及时应用主题效果。打开开始菜单，现在已经是磁贴效果了。来看一下其他效果。再来更换一个透明效果。要显示系统托盘的所有图标，在 Windhawk 搜索 Always Show All Taskbar Tray Icons。点击详情，点击安装。安装完成后即可立即显示所有图标，记得给小妹点赞哦。